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涛哥，一个把电影当故事讲的电影解说。今天涛哥给大家带来的是美国惊悚恐怖电影《地下》。故事开始，墨西哥人熊二偷偷地穿过边境来到了美国，投奔八年未见的哥哥熊大。但熊大混得也不怎么样，虽然早来了美国八年，但一直都是非法移民的身份，不能光明正大的找工作，只能偷偷地打黑工。租住的房子又破又小，还得看房东的脸色。而他最大的愿望就是把妻儿都接过来，一块儿在美国生活。本来熊大指望熊二这次能将妻儿给带出来，但临时出了意外，最终只有熊二一个人逃了出来。熊二看到哥哥住的破房子，很是失望。这就是美国，不是应该花园大洋房？怎么八年了还是这么惨？熊二很是失望，这还不如自己在墨西哥混黑帮，还能得一些保护费。熊大劝熊二，既来之则安之，想办法有口饭吃才是最主要的。明天你就和我一起搬砖去。这墨西哥人在美国很多都是从事建筑工人，尽管辛苦但收入不菲，但那也只限正规移民。像他们这样的想光明正大的去搬砖都是不可能的，只能去货运厂找打黑工的机会。那里聚集着一帮墨西哥偷渡者，有贪便宜的本地人会雇他们帮着盖房子搞装修，尽管给的工钱不高，但竞争依然很激烈。熊大和熊二一连等了几天都没有抢到活，这让两人很是沮丧。这天，一个性感的女人花姐出现在了货运厂，说是要找四个人帮她装修房子，每天500美金。这可让熊大熊二高兴坏了，立马跟着女人上了车。同行的还有光头哥和帽子哥。一路上，光头哥不停地偷瞄着花姐，言语中还不停地挑逗，想凭自己的花言巧语撩到对方。但花姐却应对得游刃有余，像是一个情场老手。就这样，大家有说有笑的来到了目的地。这里是位于郊区的一个大庄园，有两栋大房子。熊大他们的任务就是装修其中的一栋，而花姐和她的丈夫正经哥则住在另一栋大房子里。活儿并不算难，三四天也就干完了。不过光头哥却没那个心思干活，趁正经哥出门办事的功夫又去撩花姐。花姐打情骂俏了几句，搞得光头哥是心花怒放。熊大和熊二有些疑惑，花姐她一个女人家就这么放心的和四个大男人待在一起，她的老公就不担心吗？随后夜晚来临，四人简单的吃了晚饭，准备回家休息。这时对面几道刺眼的灯光朝他们射了过来，花姐告诉几人他们不能走，必须再干上两个小时，否则自己会不给工钱并向移民局举报他们。光头哥和熊二气坏了，扔下东西就要走，但被熊大给拦住了。他认为花姐的目的就是要把他们气走，借机不给工钱，咱们就是不走，气死他。就这样，四人躺在地板上呼呼大睡了起来。谁知花姐竟然拿起了水管子滋他们，并威胁他们必须连夜把活干完，不然自己立刻报警。如果他们敢反抗，她的丈夫会向他们开枪，反正他们没有身份，可以当入室抢劫犯来击毙。几个人是又气又恼，真想揍一顿这个疯女人，但又没有办法，只能继续干活。转过天，干了一夜活的四人是精疲力尽，熊二受不了了，要离开这里，但铁门紧锁，他想从铁栅栏翻出去，但没想到铁栅栏居然通了电，把熊二电得不轻。熊大劝熊二不要轻举妄动，老老实实的干完活走人就好了。熊二认为哥哥太过懦弱，这样一辈子在美国都只能被人欺负，兄弟俩为此是吵了起来。而另一边，犯困的帽子哥在切割木板的时候，把手划了好大的一个口子。大家带着帽子哥去找花姐，要求花姐带着帽子哥去医院，但花姐却冷漠地将酒精倒在了帽子哥的伤口上，然后给了一块纱布简单包扎，就不再管了。随后四人聚在一起商量对策，四周围的墙都通着电，只能从大门出入，但大门的遥控器还在花姐的房间里。光头哥自告奋勇地说自己去拿遥控器，他用随身携带的匕首划开了纱窗，顺利地进入了房间，拿到了遥控器，得意地向伙伴们炫耀。谁知一颗子弹突然打断了光头哥的腿，开枪的是正经哥，原来他一直在暗中观察着几人。紧接着花姐走出了房子，毫不犹豫地将高跟鞋的鞋跟捅进了光头哥的眼睛里，光头哥挣扎了几下就领了盒饭。熊大他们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给吓呆了，没想到这两口子看着衣冠楚楚，下手却这么狠，看他们冷静的样子，绝不是第一次干这种事儿。接着花姐狂叫着，端着猎枪向着他们走了过来，命令他们继续干活，然后悠闲地和正经哥躺在躺椅上监工。干完活后，三人被关进了一个房间，静等着接下来的厄运。而另一边，正经哥夫妇将家中收拾妥当，接待了一个房产中介的经理。经理给他们介绍了一对年轻的夫妇要买下他们的房子，价格给得很高，明天就会过来看房子。
在送走经理后，花姐让熊大他们出来，命令他们在院子里挖坑。三个人似乎是想到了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儿。这个坑估计就是埋葬三人的坟墓，大家似乎是已经认命了，就这么慢慢的挖着，不知不觉的就天黑了。接着刺眼的灯光再次亮起，熊二挖着挖着忽然提出要换一把铁镐，说坑里有硬石头挖不动了，正经哥也同意了。熊二瞄了一眼四周，举起铁镐使劲挖了下去，砸断了埋在坑里的电缆，四周顿时变得漆黑一片，三人趁机赶紧逃命。帽子哥翻出了围墙朝着马路上跑去，本来都看到了警车，但想到自己的身份，所以放弃了求救，结果被赶到的正经哥一枪打死。而另一边，熊大和熊二智商掉线，竟然跑进了花姐的家，估计是想搞点钱再走，结果又被两口子给抓住，兄弟俩双双被打晕了过去。画面一转，花姐夫妇将家中打扫干净，接待了来看房的酱油哥夫妇，双方谈得很好，酱油哥夫妇对这里也很满意。正经哥又得意地指着墙上的十几处房产照片，对酱油哥说道，这些都是他和花姐这些年开发的，买家都很满意。另一边，熊二从昏迷中醒来，发现自己和熊大躺在了一个黑暗的地窖里，透过昏黄的灯光，他看到了恐怖的一幕，四周竟然有十几具男人的尸体，他们有的已经死了好几个月，有的看起来死了不到一周，从装扮上看，应该都是和他们一样的墨西哥非法移民。原来这些年，正经哥和花姐就是用雇佣非法移民的办法给他们盖了十几处房子，而这些人无一例外的都被花姐他们给灭了口，埋在了地窖里。熊二不甘心就这么的死在这里，于是开始砸房顶，想砸出一个通道来，而熊大因为伤势过重，根本就没有力气帮忙。也不知道用了多久，地窖的顶子居然被砸通了。熊二将熊大拖了上去，发现这里是仓库的位置，平时花姐他们很少来这里。见熊大无法动弹，熊二说自己去报警，然后再回来救他。接着熊二悄悄地埋伏在了门口，趁正经哥驾车回来的功夫，赶在大门关闭之前逃了出去，然后一路狂奔来到了另一户人家。他慌乱地推开门走了进去，结果却因为语言不通，悲催地被当抢劫犯给击毙了。另一边，熊大迷迷糊糊中看到了一个人影走了过来，以为是熊二，结果来的却是正经哥。接着熊大被绑在了椅子上，并被强迫喝下了汽油。正经哥想一把火烧死他。熊大看了一眼身后的地窖口，计上心来，他小心地挪动着，然后趁机掉进了地窖。正经哥气急败坏地拿着撬棍也跳下了地窖。在危急关头，熊大燃起了生的渴望，他从光头哥的尸体上找到了匕首，一把将正经哥给割喉。接着带着满腔怒火的熊大将他们装修好的房子一把火给烧了，然后冲入花姐的房间，逼着花姐交代罪行。不料花姐竟然趁机打伤了熊大，夺路而逃。好在最后时刻，熊大并没有仁慈，追了上去一枪打死了这个变态的女人。转过天，警方和消防部门在处理花姐家失火案的时候，发现地窖里有十几具尸体，然而因为他们没有身份，此案就这么不了了之。影片的最后，熊大依然没有放弃梦想，他给蛇头交了一大笔的钱，让他把自己的妻儿给接到美国，万一梦想哪天就能够实现呢？故事到此结束。一部非常流畅的美国惊悚恐怖片，反映的虽然是老生常谈的非法移民问题，但表现上很有新意。熊大他们面对一个女子，并不是体力上战胜不了对方，而是被残酷的移民法吓得毫无办法，而事实就是这么的无奈。好在最终这对恶魔夫妇得到了应有的报应，也算是大快人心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解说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给涛哥点赞和转发，如果你有想看的电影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涛哥，最后当然也别忘了点个关注，涛哥每天为你解说一部恐怖电影。Oh.